就是你来找啊拉包哥没用的你讲嘞，我也懂嘞。你这里同我来给我找你阿哥嘞有贵用嘞，阿哥你有事人老公小哥不得嘞个陪伴嘞，牡丹不得伴芙蓉刚才我们嘞也讲过嘞，两个的阿哥护老婆美女要嫁嘞，赶紧嫁嘞，免得你阿哥挂人问个先嘞，问个生嘞是家嘞真脸就讲嘞真神法嘞，莫了家伙红红的你今日问我嘞，我就认嘞，起码的连你100年嘞。那个的就是嘞是谁子嘞？奈何桥上等3年嘞。哥的法医嘞讲得怪嘞，口有文章都有才哥有老婆嘞陪伴你嘞，我走我来发不来个怪没有嘞，没更怪嘞，口有的文章都有才见你唱歌嘞，跳一跳嘞，门口的伯牙露出来对联见过嘞不稀稀嘞，30路一般起讲话好比嘞关段事嘞，唱歌好比杨秋体我伯没有嘞，你更伯嘞，打扮的起来也看得，天天的来到嘞一风耍嘞，每次去都好帅哥对联阿哥嘞人才好嘞，人才不爱又不高有时有缘了连得你嘞，一生一世好逍遥妹也好来嘞，哥也好嘞，我俩的品牌一样高老妹的有伯嘞，我有男嘞，我们的盘根几条腰走过嘞建筑山嘞，几时等到露水干露水不干嘞没也走嘞，走进个园看牡丹早早的走过嘞建筑山嘞，同妹的唱歌真奇怪同妹的唱歌嘞歌乱听嘞，不知的几时得成双同哥唱歌嘞有胜利嘞，几多欢喜在身边无缘好歌嘞来结伴嘞，你讲可惜不可惜妹的欢喜嘞歌开心嘞，同妹的唱歌几有情有时你唱得嘞情意重嘞，300就得班主任同哥唱歌嘞身体好嘞，一夜4年过娇娇可惜好歌嘞无缘分嘞。